你好，这是卖什么的呀？那个东北春卷。东北春卷。哎，哦，就是这个吗？对，那个馅都有，尖椒肉丝的、木耳粉丝的、土豆丝的。怎么卖的呀？都？这尖椒肉丝是那个5块，剩下都是4块的。哦，那给我一个这个尖椒肉丝的，刚出来的。再给我一个土豆丝的，这个5块是吧？对。好。就那个5块，其余都是。好。第一次吃。第一次吃。尝尝。这就是那个青岛那个三叶饼吗？就青岛不是有专门卖这种饼的？不是，不一样是吗？不一样。就是这个，反正就是手抓饼。啊。大概意思一样，但是它这个是肉的。你说东北大街小巷都卖这个吗？嗯，很多。你们就是每天早上都在这里是吗？对对，每天早上都在这里。哦。嗯。对，土豆丝。我们也是开始的时候。哎，好多回头客来找来了，这帮小朋友来找来找。刚来第三年今天。好像有哪个不足，然后你给给个建议。好，不知道你们口轻是口重。行，每个人不一样，我就口重。这肉本身都是熟的哈，熟的，在家用锅都炒熟的。嗯，东北的特色可以尝尝。嗯，自己家炒的菜，放心吧，都干净，咱们卫生各方面都干净。网上经常看你们东北的早市物价可便宜了。东北早市，东北确实吃的该咋样，早市比咱们那边消费要低的。你们是东北哪里的呀？哈尔滨。黑龙江。哦。对对，黑龙江哈尔滨。有点偏，不平，地势不平。地势不平。嗯。哦，这地，哦哦。油偏一点，油就往这边，它往这边倒。哇，你们每天做一摊子东西挺多的。哎呀，这洗澡起大早，2点多钟就起来了，炸土豆丝什么的，青菜什么的。你们这菜看着都挺有食欲的。一共9块哈。嗯。东北春卷儿，这个是尖椒肉的5块，土豆丝的4块，好香啊！下个视频吃。